冲！冲！杀！杀！快！ 飞薄难解，凤安碧天。多少年了，这昭示着灾难的黑渡鸦从未出现。如今，这天快要被黑影遮了去，命如草芥，苍生不宁。这难道是要打仗了吗？奴婢不知。 皇后，还是回屋歇着吧。不，难道是？不，不！我要见陛下！放开我！我要见陛下！陛下，你答应我的！陛下，你答应我的！让我进去！陛下。 臣妾给您跪下了，陛下，臣妾求求您了，只要您放过吉儿，即便那丹丸要了我的命，我也会吃啊！陛下，求求您了，您就放过吉儿吧！陛下，求求您了，您答应我的。 陛下，属下遵大人的令，前往白庭请姚城护军前来增援。可是白庭那2万护军都已被悉数调离，别说人了，连一口短刀都没有。可姚城的这点民兵武装，连黑龙寨一个零头都赶不上啊！咱们还打吗？各位不要急啊！不要急，不要急啊！大家不要急啊！谢。来，排好队。谢谢啊！谢谢啊！每个人都有。来，大家排好队啊！不要着急，每个人都有。谢谢啊！排好队。谢谢。来，大家不要急啊！不要急，不要急。谢谢。来，慢点。后面排好队啊！每个人都有。来，给你。情况很糟，大家排好队。粮食只够吃最后一天了，明天可能就……来，谢谢。来，谢谢。别急啊！村里就剩这些了，这些还是在地里一颗一颗捡来的。拿下去给大家分了吧。不行，你都已经好几天没有吃东西了。我水已经喝饱了，我不饿，快去。不要急。让大家排好队。既然实在没有存粮了，我们再想其他办法吧。这里本就是荒漠，连鱼都活不了，还有什么能吃的呀？没有水里游的，就找天上飞的。什么树皮啊、野菜啊，只要能填饱肚子的，一律都别放过。后面的排好队啊！
把你一个人留在瑶城，我实在放心不下。这个锦囊留给你，万一瑶城有难，可以保你性命。可不到最后滚刀，千万不要打开它。逃！这些只是一部分，事成之后，少不了你的。围城已经数日，殿下的意思是，继续等着，还是直接杀进去？你是这黑龙寨的大当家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我认为瑶城是个好地方，但那些暴民可以不留。你是要屠城？这些呀，都是你的事儿，我只看结果。那不如这样，请殿下再静待几日，到时选个好日子，咱们一起去杀个痛快。本王的千金之体冲锋陷阵之事，不太合适吧？倒不如本王备好金银，静待大当家你凯旋。请殿下放心，静待黑龙寨捷报。那就再好不过了。哼。想怎么干就怎么干，不必手软。本王只要瑶城县令的那颗人头。好了。本王现在要去取另外一个人的首级，好让他们两个可以好事成双。丫头，你回来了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委屈你了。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话？现在瑶城那么危险，为什么不逃？瑶城的百姓们正处于水火之中，我不能抛下他们，我要跟他们在一起。谢谢，谢谢你替我保护瑶城百姓。无极，扶摇姐，出事了！早上，黑龙寨用箭朝城内投射了好多纸条，上面说3日内断水断粮，弃城投降者可活命。这分明是他们久攻不下，在使见证。百姓们哪还顾得了那么多？他们已经饿了这么久了，要是现在连水都给他们断了，就彻底没活路了。大人，城门被打开了！啊！快叫铁生他们帮忙。好。快呀！快点！弓箭手准备！别哭！别走！别走！别走！快不成！别走！别走啊！
去！你都快把我们给吓死了。铁城把你背回来的时候，你后背中了箭，好在那些土包子射术不精，要不然肯定出人命。你背我回来的？我去把水倒了。菲小姐，咱们快走吧。去哪儿？管他去哪儿呢，反正咱不在这待了。这帮姚城的人都太不讲义气了，而且还不听话。你说你要真为他们送了命的话，你就后悔死。走走走，咱们赶紧走吧。你过来。怎么了？哎，干嘛呀？我都说了，别再让我走了。谁再让我离开姚城，我跟谁玩命。你看你现在都什么样了，还不走啊？就算要走，你也得走得出去啊！瞧你这小瘦身板，出去了就被捅成马蜂窝，到头来还不是我跟扶摇姐救你啊？谁说的？我是逆交族人，随便钻个地洞就跑了。而且要说打地道这门手艺，那全五州还真没几个比我厉害的。你要不信，我现在就给你打一个。你行了。总之我是不会走的。其实你也别怪他们了，谁不怕死？而且饿了这么多天，谁要给我口吃的，我都想投降。但我答应无极了，要守着姚城百姓，我不能抛弃他们。可是我不想你死啊！我就算真死，阎王他敢收吗？我就知道你有主意，是不是？快说。那就得看咱们的逆交族人了。要是再没有援军相助，咱们这姚城就守不住了。所以咱们必须分头行动。小七，就靠你打的地道了。你们两个到时候从地道出去，一个往东去天泉，一个往北去天煞，务必要把这消息带出去。姚城2000多条人命，再加上我，就靠你们了。你们自己保重，我在姚城等你们。小心点儿。你也保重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太子已经进入戈雅沙漠，往腹地去了。无极啊无极，他非要去送死，那我自然要送他一程。没有上阳宫千骑接应，杀无极如同瓮中捉鳖。从小到大，我们较量过那么多次，你非要选择在戈雅沙漠倒下，哼，我也是没想到。撤！
翼王要杀太子，长孙炯背地纵容，你不能坐视不理呀。只怕我想管，太子也不会给我这个机会啊。无忌这个孩子的确是有点清高，平日对你不敬，是他不对，可今非昔比呀。就算他有百般不是，你怎么能忍心？万一他要真有个不测，那我说说气话罢了。我怎么会与一个晚辈计较短长呢？那你可有什么法子？其实我早已暗中派出精兵保护太子，只是什么？快说呀！太子陷入流沙，至今生死未卜。无忌不会有事的，一定是你搞错了。玉儿，别急。翼王那边没有传来消息，就是最好的消息。翼王野心昭昭，早已按捺不住。我若是假意向他示好，或许能从他那儿得到一些消息。另外，我会继续派兵前往戈雅沙漠寻找无忌。你在宫中不要乱了阵脚，在这安心等我的消息。好。这我们该怎么办？乡亲们，你们别急，会有办法的啊！你们别急。对呀，他来了，吴当然来了。给我们个说法呀！县城来了，找他。怎么办呀？这怎么办呢？这怎么办呢？我们这没有吃的，我们这还怎么活得下去？大人呐，我们这什么都没有了，粮食和水都没有了。您帮我们想想办法。咱们现在姚城是半滴水也没有了。没有粮食，咱们勉强能撑上几日；可是没有水，咱们一天也撑不下来啊！是不是？小姐啊，想想办法吧！想想办法吧！这可怎么办呢？往后我们连一口稀的也喝不上了，这是老天爷要绝我们姚城的路啊！怎么办呢？这玩意儿！各位父老乡亲，姚城现在处于危难之时，破城只在须臾之间。所谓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倘若继续负隅顽抗，城破之日，便是生灵涂炭之时。我不能因为自己的一意孤行，将你们的性命葬送于荣军之手。所以，这城不守了。怎么？我是不是？小七他们已经走了4、5日了，现在一点消息也没有。你能帮我找到无忌，对不对？你有办法，对不对？这城再守下去，大家都得死。我现在只能靠你了，你去帮我找无忌好不好？你别再犹豫了，就当是帮我一个忙。一定要帮我把无忌找回来。
师娘，师娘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就是要我的命啊！不管我的死活。是啊，这会害死我们的。打死他！歹毒的女人！住手！我们对你那么忠心，滚！住手！别扔了！别扔了！都误会他了！这样的女人，别扔了！瞎了眼！都误会胡大人了！别扔了！他不是这种人，不是！你被美色迷惑了头，不是说要娶她吗？住手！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骗了我们大家！不是东西啊你！都误会他了！他不是！他不是！他不是！姚城县令，特来县城。既然是来投诚，为什么不大开城门，反倒是你自己跑来的？我若大开城门，请问你们谁敢进去？不怕我有埋伏吗？有什么比我孤身一人前来更有诚意？行。姚城县令特来县城，以扶摇之印，为你们铺平进入姚城，乃至天泉皇城的道路。好大的口气呀！姚城一个小城，只要我赤鬼想要，简直就如探囊取物，还需要你给？我好大的口气。没错。姚城确实是小小一城，既无高墙利炮，又无百炼之军，却将在座的各位困在外面足足半个月之久。你这探囊取物也未免探得太久了。你，久攻不下，我问你，如何向长孙平荣交代？如何挽回已经懈怠的军心，让他们继续为你破军杀敌？我这次来，是来帮你的。不过此番我来县城，你们的态度真是让我太失望了。也罢，我是应该另寻明主，为我的子民谋一条好的出路。告辞。慢着！傅大人息怒，刚刚是我怠慢了，我信你。既然大当家信得过我，
要不要查看一下这官印，免得日后又说我弄虚作假？怎么会呢，傅大人？你们这几个长眼没长眼的，好好的给我看看姚城县令带来的诚意。既然如此，大当家是不是应该也表达一下您的诚意？好，那是当然。来人呐，准备盟誓器具。是。大当家，我听说黑龙寨的盟誓是取心间血，以示心坚。大当家的怕了吗？哼。请。都给我听着！这个破城，你们是守不住了。县令都跑了，他用你们全城人的性命换了他的狗命，你们还耗什么呀？快点开门，兴许能换你们的狗命。赶紧的，谁要是有点什么能耐，愿意来黑龙寨伺候着，老子兴许还能饶他一条小命，否则格杀勿论。给我杀了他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他娘的，你有胆！老子今天宰了你！都给我听好了，谁要是让他跑了，
丫头，是我，快开城门，我回来了。弓箭手！ 不是诈降，我已经杀了他们的主将，3日之内他们必定退兵，追兵马上就来了，快开门！开城门？难道让你这个卖城贼进来把我们赶尽杀绝吗？走！ 快开门！到死还说他是无辜，还说他不是叛徒，这下你听见了吧？你去开门啊！给你的主子啊，开门去啊！去啊！他不是叛徒，我说不是，他就不是。求求你们相信我，我一人头担保，扶摇不是叛徒。 这铁链是我父亲用1000年名铁所制，你死了这条心不？你告诉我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该死。
看他慢慢的死。放他进来吧，我求求你们！我为之付出牺牲的，竟然将我拒之门外。我毫无悔罪的人，就为我付出性命。这世间的账，到底是个什么道理？开门！求求你们救他！我愿拿我的命来换！呀！